凡人很难懂。白色巨塔翔哎，同学来了！一群准医生来我们节目啦！哇塞，都是医学系的学生吗？对，好厉害哦！医学系好像蛮棒的哦。对啊，因为医学系一般我们大家会觉得说，好像是一群很聪明的人，对很会念书的人，然后他们毕业之后呢，考上医生之后呢，社会地位又很高的一群对，人。还可以当探级，对啊，大家又尊敬他，是不是？请问一下志玲，你对医学系也有憧憬吗？我自认比医学系的学生聪明。哇，他说他比较聪明，好有自信啊！学测要满积分，你 OK 吗？你可以吗？有建设性的问题吗？我的头脑已经不是你们所能想象的境界了。哇，直接被志玲 diss 掉。哎，那你要不要接下来主持我们后面？好，不要生气，没有了没有不要跟他生气，不要跟他计较，没事没事。我们今天算是蛮幸运的啦，请来这群同学，让我们更了解说，医学系是一个什么样的系，说不定你们听一听之后就不想念了，也不一定啊。有没有医生追过你？有没有？医生没有但是我都会喜欢上医生。哦，不是他在常常去妇产科，不是妇产科，我不舒服了。妇产科会帮我找女检查的，是女的。我是说像牙医啊，或者是一些什么耳鼻喉科，就是他们很帅。不是帅，是他们在跟你讲你的问题的时候，或者叮咛你的时候，我就觉得一种被照顾的感觉。哦，天哪！他常常心雅来，嘴巴张开。没有，比如说他在帮你拔，没有拔牙很痛的时候，他说没关系，我们轻轻的，轻轻的，对对，我会慢慢拔。对对轻轻的对，轻轻的，轻轻的，就不自觉会喜欢上对方。哎呦，听起来更令人羡慕了。好像不错。我们接下来好研究一下医学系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状态啊！哈，首先欢迎第一位是我们的洪都拉斯洪哥。我要当病人。为什么？怎么？他们要当自己？他们要当医生，我们知道。你没生过病吗？有。他不会说我想当病人，这样就是有很多的问题的。对啊，病人那我是身体健康的。洪哥自己身体的健康状况是，如果说以100分来讲的话，大概就40分吧。怎么那么低？对啊，你们不晓得吗？我的胆都割掉了。啊，是啊，对。对，演得很烂，你不知道我胆割掉，知道好久以前的事情，我现在才想到。没有很久啊，7、8年了啦。7、8年有了，以前大我7、8年的时候。对啊，不要到时候我连心脏割掉你都不晓得。那我们今天请来这个医学系的同学呢，我们当然还要找来2位很专业的医师哦。是的，欢迎黄聪宁医师，Kitty 医师，欢迎2位，这2位。好，这个我要问一下2位啦，就是说我们今天既然请来，他们算是医学系的学生嘛，所以自己也当过。我们刚刚前面把医学系讲的这样很厉害，你们觉得呢？其实我觉得当这个台湾的医学系的学生啊，进去很困难。但是后面那个6年、7年，我们那时候是7年，现在是6年。这6年的时间，他们是可以很好安排的。比如说，先玩4年，用功2年啊，或者是用功前3年，然后后面3年玩啊，就很多不同的安排，好像都有同感哦。几乎没有人不毕业的。我就觉得我们应该跟纽西兰学习。纽西兰是进去很容易，出来很难。我觉得这个不错。就第1年就刷一半，你们不适合当医生；第2年再刷一半，你们可能也不适合。然后最后出来呢，都是心甘情愿，然后经历大风大浪。怎么听起来黄医师对于我们的菜鸟稍微有点抱怨？不是，我只是在讲我个人当年，他自己也是过来人啊，所以我绝对不会说，哎呀，现在学生都怎样。其实每一年每一个世代的学生都有他的特色，那他们努力跟学习的方式其实都不一样。像我们那个年代没有太多的网络的资源，现在都有，所以我觉得现在的医学生其实是我这样结论就是聪明的非常聪明，混的真的非常的混，平均是一样的。他们要混起来，其实也有太多方法可以让他们混。好，这要问一下大学生啦。其实我们大学通常一般来讲都是读4年嘛，那我们刚刚听到要多读2年啊，以前是多读3年，甚至到这总共加起来7年嘛，到底差别在哪里？介绍一下。他还有还带了一个板子来，就是因为我们的职业就是未来可能会攸关人命嘛，所以我们的学习就是一个过程，然后大概分成3个阶段。那大1、大2就是学一般学科的理论，就是可能普通生物、普通化学等等等。然后大3、大4就会进入所谓的基础医学，然后像是解剖学啊，还有生理学和病理和药理学等等。然后大4的时候就会参加一个很重要的白袍典礼。白
白袍。然后大5、大6就是所谓的临床医学部分，然后就会进入医院实习。所以小文，因为你看起来这个白袍典礼听起来好像快要比毕业典礼还要重要，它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典礼对你们来讲？因为白袍典礼应该是说，毕竟白袍其实就是医生的象征，所以一般我们医学生都会比较重视这个典礼。那因为之后大5、大6进医院以后，反而有些时候会离开学校，所以有些时候反而有些人毕业典礼反而不会参加，就会白袍是一定会。我已经是白袍甘道夫了，我干嘛？所以只有大4的学生才有白袍，大2、大3就不会有吗？来，是吗？因为大4的时候就会有一个课是临床实习课，然后就会进入医院跟病人接触，所以就要有白袍，所以才会进行这个典礼。所以白袍是一个很神圣的象征嘛。那有白袍的学生可以穿起来吗？有白袍的穿起来呛一下吧。因为现场他们我们黄医师都穿起来，学长学姐跟学弟学妹马上就变医生的感觉。有些人就是没有办法穿的。大2、大3。哦，天哪！有些人没办法。小文，你站起来，让我们看一下你的白袍好吗？这个是不是跟比如说我们的黄医师好像不太一样，对不对？黄医师可以跟我们稍微不太一样。主治医师啊。对，刚刚洪哥第一个问是颜色为什么，就是他的名字为什么是绿色？其实那个没有差，那跟不同医院刺。不同医院的他跟跆拳道一样，就是白带，然后蓝带、黑带、红带。你想刺粉红色也可以，也可以啊。主要是长度，对不对？跟政党也没关系。所以如果今天一个病人想在医院知道你现在面前这位医生是还没有毕业还是毕业，其实看那个白袍的长度可以猜得出来。像他们这个，不好意思，你们再起立一下，看一下多长。像他们只有到这边的长度，对，比较短。实习学生是短的。对，那我们这种像主治医师就是长的，然后资深，我现在是资深主治医师嘛，那你知道院长就是后面还有这像白纱一样，像白纱一样，然后就拖呢。没有啦，不过有些医院会偷跑，你看。我们有一位，他就是哪一位？长夜场有点长，夜场看一下你多长。你是故意有点，还是自己偷接了一截？偷接了一截，他也是短了，也是短的，他只是腿比较短，但是有些他的比例比较不好。对啊，那过去穿更长哦。主治都一穿变主治医师。播报新闻是我的日常，必须时刻保持妆容和皮肤的最佳状态。当来到人生中最重要的时刻。也是 KS 逆时奇迹帮助我轻松驾驭，闪闪发光。KS 逆时奇迹活肤露全效精华、精华霜，多达5种 EGF 6大冻龄关键成分，保湿效果让我非常满意，小细纹也不再困扰我。我就是我自己的最佳女主角 ，KS 让我从容自信，光彩动人。我是我人生中的大女主，我的最爱我做主。KS 逆时奇迹系列热卖中，下单请上快点购，透过中天新闻网 App 下单立减50，或输入 CTI 推荐码有额外折扣。